OK， 最后一集了，耶！先回家。你觉得你知道的那多，还是我知道的那多？可能是你的比较多，因为我比较少喝饮料。我们最后一集要讲一下，我们这个礼拜制造了多少垃圾量？你们一个礼拜到底制造多少垃圾？好了，我们对不起地球，地球，我们对不起。是一个圣诞老公公送礼物的感觉。其实这个大概一般人平均制造的垃圾量就是这么多，每天中餐是晚餐这样。国外其实很多，现在很多商店他们都已经就是做那种完全不没有包装的，对，完全不没有包装的，你自己去装，嗯，你知道拿容器去装的那种。你好 fashion 哦，是那种很像糖果的那种掉下来的容器。我们平常生活根本就不会注意这些东西，就是用完就丢嘛，就丢垃圾，只是。很最重要就是听到那个垃圾车的声音，有没有？就垃圾声音，就是然后就丢啊。对，然后心根本不会在意。但是我们试着把一周的垃圾留起来，才发现真的很可怕。一个保特瓶可以回收多少钱？两块钱？不知道，两块钱对不对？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去便利商店都可以换六块钱。对，我可能小时候，我们以前硬币，我们以前硬币中间还有一个正方形啦，不好意思。我记得我一袋一袋，然后还可以换一支冰棒。小时候，现在好像没有。好好哦。现在是每公斤，公斤哦，四块钱。做好分类，就让那些婆婆比较好收整理。喝完的话，稍微冲洗一下，大家就是使用完嘛，然后就丢掉了。可是他们其实这整个过程。是非常的不环保的，就会有制造了蛮多碳出来的，就比如说它运送啊，或者是包装啊，有些垃圾其实是可以减量的，比如说虽然说像这种沐浴乳好像就是其实不能省，可是其实其实沐浴乳真的是这老人家的说法，但我后来现在真的发现它可以加很多水。哦，对啊，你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真的，你剩下一点点，然后你把水加满，还可以用，用法一样。我讲真的，我好老。当你们把时间从头开始，你愿意跟巴赫再相处一个礼拜吗？我不愿意，我难讲。你啦，你就打呼还磨牙，超好笑。而且就是卸了妆之后，就是跟素颜一样美。什么？跟一个没什么环保概念的人住在一起，什么感觉？就是无时无刻都要帮他擦屁股，就是多帮他做一些事情，然后他就会默默的也会发现。然后可能就会潜移默化。说真的，这个礼拜我真的是我的小配宝。这个礼拜我真的学到很多是吧？真的就是很多生活默默的对，很多生活的小细节，就是其实我平常都没有在注意的，但是其实平常都会注意到。就是这些事情，你如果要直接去跟人家讲，就是大家也会觉得干嘛这样。是。可是如果跟别人生活在一起，就默默的做，然后对方就会默默的，就是接收到。这一个礼拜你们相处下来，说出对方三个优点。大家都安静。你们刚来的时候第一天，我有请你们准备一样礼物送给对方。哦，我刚刚以为它是装饰品哎。你认真？它其实是啊，它是。好棒的环保叉子哦。我跟你说，原本我想要送这个东西，就是但它已经有了。我原本是想要送这个环保餐具。基于你已经有了这个环保的东西，那就我觉得你自己留着用。好，我自己留着用。那我特别另外一个准备一个就是环保的雨伞，然后那个雨伞它非常非常厉害，它是可以被自由分解，而且它对大自然不会造成任何的伤害。蛮厉害的。外面在下雨嘛，对不对？我就等一下就是下雨的时候你就可以使用，对对对，是不是很棒？上面是藤编的，完全可以自然分解，你等下就带着。谢谢，好美哦！天哪！好啦，绵绵，拜拜。拜拜。Miss you， 拜拜啊！嗨，大家好。昨天跟宋明小小分手了之后呢，决定就是有点难过这样，所以想要现在打给他看他在干嘛，因为听说他今天没有工作这样子，来打给他。喂，嗨。在耍废。耍废在干嘛？就是看看漫画什么的。真的？对啊。是哦，那你过得好吗？昨天分手了之后，你有想我吗？恶心死。还蛮难过的啊，就是在漫画里面寻求慰藉。你少来讲这种话。你也是很会讲场面话哎。言不由衷。声音，哎呦呦。
家里有人怎么按门铃吗？等我一下。好。天哪，我们现在要进来宋眠房间了，哇！哦，快跌倒！哎，你房间其实还蛮干净的，一定要的啊！对啊，随时做好备注。我想说，今天来就是帮你做垃圾回收。哎，有啊，可以啊，有。我开玩笑的啦，那个东西，我开玩笑的。走，我们现在就离开房间。因为我们昨天想说弄了一堆，制造了一堆垃圾，然后想说跟大家讲说，其实就是本来我们就是。制造垃圾虽然是有时候是不得已的事情，但是回收更重要。好，这是我们家一平常的回收桶，就是我们只要有回收的东西就会丢在这里面，就是不是一般的垃圾的话，里面是有纸类啊，然后有铝箔包啊，前男友还来前女友家，前男友来前女友家帮他回收垃圾咯。平常在家都在干嘛？我平常就是，其实最近就是在耍废，然后会看一些漫画，然后就是现在其实很多线上的那种漫画，然后你就不用买很多纸本，然后堆在家里。而且常常纸本堆在家里，就只是在生灰尘而已。我原本期望是你家是很乱的，就没有你家就很整齐啊。我东西就也少啊，没什么好说。好啦，就送你最后一个礼物，等一下帮你把垃圾带走。哇，是不是？这还蛮。这很棒哎，男朋友就是要这么贴心，好棒哦！这比送女生什么还要来得好。要不要复原呢？谢谢。这个掉了，你在拆我家？这个掉了，你有在带他吗？我送你的，我送你的，你有在带他吗？有啦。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就维系在这么巧妙的地方上面。Monday Green， 我们下礼拜见。什么 ending 啊？拜拜。按订阅，按订阅。没默契到死。希望收到我们的卡片哦，快留言。下面留言，拜拜。拜拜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